天天平安，平安。哈利路亚！你相信我们的神父，我的神，你请说阿门。阿门。哈利路亚！我们神是活的神，因为他在什么？他为我们受悲伤，我们得医治；他为我们受了刑罚，我们得着平安。你相信？你说阿门。阿门。哈利路亚！感谢神哦。那我们刚刚我们所读的这段经文，罗马书第1章第5章第1到11节啊，其中第1节到第2节说，我们既因信称义，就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得与神相合，我们又借着他因信得进入现在所占的恩典当中，并且欢欢喜喜的盼望神的荣耀。哈利路亚！我不知道弟兄姐妹，今天早上我们来到神的宝座前的时候，你是带着什么样的心情来到神的教会呢？阿妹，你相信今天要被神来摸着的，你说阿妹。阿妹，哈利路亚！我相信神的荣耀就要降临在我们当中。阿妹，哈利路亚！阿妹，哈利路亚！感谢神让我们能够今天能够来到神面前来敬拜我们神，来赞美我们神。很快的，我们的4月24号就是我们的一个复活节也是纪念耶稣为我们舍下的身体，为我们流了宝血，为了治我们的罪，他以无罪的代替有罪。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在这里，我们首先再一次的来介绍一下我们从林口来的佩罗跟一光比较害羞他从来林口来看我们我们欢迎你但是他们两个一个是住在北部，一个是住在高雄来讲座。他们就像那个我们每一年都有一个节日，叫什么节日啊？刘老师年。对，所以以后他们约会的地方就在这里。感谢主。感谢主，哈利路亚！所以复活节我们纪念耶稣在我们身上他的苦难所受的，我们的思想，他们在活的时候，耶稣为我们做了一些什么事情耶稣所以今天我用这段经文来分享这个耶稣为我们做了一些什么。所以在这里罗马书里面可以讲说是罗马书是保罗作者是保罗保罗在这里用一个简单的这个罗马书里面简单的我们在这里简单的来这个追卷书的说明的一个内容第1章到第3章是讲到一个人的不义讲到一个神的愤怒在这个1章第18节说，原来神的愤怒从天上显明在一切不虔不义的人身上，就是那些行不义阻挡真理的人，这是神的一个愤怒在第3章3章第8到第8章里面讲到人的一个信心和神的恩典这是第3章的22节说，就是神的义，因信耶稣基督加给一切相信的人，并没有分别24节说，如今蒙神的恩典，因基督耶稣的救赎就白白的称义了那第9章到第11章是讲到一个人的责任，神的一个计划，因为说凡求告主的就必得救，因为耶稣这个上帝的计划是不愿一人成人来，愿人人都得救，这是一个的神的计划。所以第12章到第15章里面讲到说人的一个生活跟神的旨意这里讲到这几段都是关于我们今天我所要分享的这个耶稣为我们做了什么？耶稣为我们做了一个5件事情当然更多，但我只有举例这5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说，因为我们见了耶稣，我们都以什么？因着信称义，我们被上帝看为是称为义的人，不是成为义的人。第二个是什么？我们见了耶稣，我们可以怎么样？我们可以在爱中成长。第3件事情说，我们见了耶稣，那我们可以怎么站立在恩典当中？第4个是说，我们见了耶稣，我们可以以终生合为一。第5件事情说，我们在因借着耶稣，我们可以怎么样？我们可以行在这个超自然的能力里面，我们生活就在超自然里面。阿妹，你宣告，所以我们刚才说宣告，说主，你就是我的王，你是我的主，我一生都要仰望在你手中，你也要成为我的脚前的灯路上的光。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所以耶稣，我今天要分享的这些5件事情，耶稣为我们做了什么？因为我们第1节讲说因信称义，我们既因信称义，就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得与神相合。耶稣最对我们做第一件事情，就是为一个很关键的一个基础的事情，就是从我们的身份上彻底的解决我们跟上帝之间的一个关系。
说到一个人的一个关系里面，我们就想到说，我们跟神有什么关系？我们到底跟神有什么关系？因为过去我们是因为罪的关系，所以我们怎么样离开了神？因为罪的关系，我们不得跟神什么在同在。哈利路亚！所以如果说我们今天有一个问题说，假如说我们的问题是说神存在吗？你相信有这样的神吗？当然我们就有两个选择，第一个是相信说神是存在的，第二个就是什么？神不存在。假如你选择第一个说神不存在的话，那这个什么都不用谈了，你也不用来在这里做礼拜了，你也不用去参加什么样的聚会特会，都不用，因为你心中没有神，就不用来参与这样的事情，因为你就像过去说，人家跟我传福音说我就是神一样啊，可是有这个骄傲，对不对？说我就是神啊。所以如果说你认为说没有神那个存在的话，你就什么都不用。假如说你说有神的存在，那接下来我们这样的一个关系，假如你认同说这世界上有一位神是一个创造万物的神呢，接下来我们就另外一个问题是什么样的问题呢？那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跟神有什么关系？这个接下来就是比较更接近一点，说我跟神有什么关系？啊，这个神是要是这个神是不管你呢，还是你不管这个神？那这个神有没有存在也是一样，没有什么意义的。如果你跟这个关系，你跟神有行不行都赶快，那你这个关系一样是跟那个没有信主的是一样的关系。假如说我们这个神他要切入在我的生命里面，因为他在寻找我。然后假如说神要介入在我们生命当中，他对我们生命每一个人都有他生命的计划的时候，他要接近你，我们要知道说，我们就很清楚说我们存在的一个目的跟我们生命的价值在哪。哈利路亚！所以我们要认同说神是不是存在，我们跟神的关系是怎么样的关系？神是我们不管神吗？还是神不存在？那我们这就是没意义了。假如说神要介入在我们，神拣选了你，神今天呼召了你，有神的目的，有神的计划。神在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里面都有一个奇妙的计划。阿们。所以你跟你旁边的人讲说，你很重要。你很重要，你很重要。哈利路亚！所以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他存在的目的。哈利路亚！今天我们这个文德弟兄，神存在他就在帮助我们，透过他这样的摄影，然后就把这个弄在网络上，就很多人就得着了。阿们！阿们！我们每个人，有人做手，有人做脚，有人做眼睛、鼻子，功能不同，但是我们连在基督里面。等一下我们分享说，与众生无合一。哈利路亚！阿们！所以这个是我们对生命的，我们要很清楚，我们这个我们生命的价值在哪里？所以我们过去人都是想要用尽任何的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有时候我们会把神的标准放低了。有时候我们试着说，我们一个一个很好的理由，认为说这是神喜悦的。有时候是我们要把这样的一个理由放在我们的一个罪里面让堕落里面。所以我们有时候在这个事后当中，如果说没有关系，怎么样就是我们把神的一个标准放低。这样的话，我们只有这个认为说我只要来做个礼拜啦，我只有我也是一样照着一个怎么样一个神的一个命令我11奉献我也是怎么样就是反正你都是照着这样做，想尽办法想要怎么样，想尽办法要取悦这个神，但是这是神不喜悦。我们想尽办法用什么样的一种办法，这是没办法，是只有唯一的办法，就是怎么样，就是在与神和好，与神和好。哈利路亚！所以耶稣为我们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要把这个